中国旅美歌唱家田浩江的音乐历程最近将被美国公共电视台搬上屏幕，这专辑将介绍他精彩的歌剧人生。 歌唱家田浩江先生出生在北京的一个音乐家庭，是美国大都会歌剧院连续签约18年的中国歌剧表演艺术家。他曾与歌唱家帕瓦罗蒂及多明戈合作过11部歌剧。田表示，歌剧人生主要是描述从他年轻时代一路走上纽约大都会歌剧院的舞台经历，在剧中他也运用多媒体手法脚体，投射了许多历史性的照片和歌剧演出片段，来衬托歌剧人生中动人难忘的经历。 讲述了就是我从这个中国，然后到美国来学习，然后走上歌剧舞台的一个经历，所以叫歌剧人生。这部歌剧人生将在纽约、旧金山、丹佛的美国公共电视台的黄金时段播出。美国公共电视在制作以个人为专题的节目一向要经过非常严格的选择。此次田浩江歌剧人生的播出，对华裔艺术家是种荣誉，也是种肯定。美国中文电视杨慧龙报道。